生行与威州深农强联手，新年期间推出史上最低价圆筒炮声开仓价每磅$50，精选炮声买1送1，独家中美路路通，美国下单，中美3天收货。资深地产专家陈静经销上万套曼哈顿豪宅，纽约安家，请电陈静917-699-9629。意外伤害，我们来帮你。保罗·爱丽丝律师楼718-785-8080，718-785帮你。全美最火新闻尽在中文热点。观众朋友您好，今天是2023年6月14号星期三，欢迎来到中文热点节目的直播间，我是主播思思。先来看一下今天都有哪些主要内容。确认访华，布林肯2天访问行程敲定。川普联邦指控不认罪，接下来会怎样？涉案金调涨率明年或大跌至2.7%。变性模特和拜登白宫合影后露胸自拍。看节目同时别忘了给视频点个赞。接下来就走进今天的中文热点。先来关注今天的热点头条。美国国务院周三宣布，国务卿布林肯将于6月16号到21号期间访问中国北京和英国伦敦。国务院称，在北京期间，布林肯将与中国高级官员会面，讨论保持开放沟通渠道，以负责任地管理美中关系的重要性。他还将提出双边关切的问题、全球和地区事务，以应对共同跨国挑战的潜在合作。据介绍，布林肯接着将赶赴伦敦出席乌克兰复苏会议，以帮助动员公共和私营部门的国际支持，并帮助乌克兰从俄罗斯袭击当中恢复。在那里，他还将会见来自英国、乌克兰以及其他合作伙伴和盟友的同行。中方确认了布林肯访华的消息。中国央视新闻报道，经中美双方商定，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将于6月18号到19号访华。就在官宣访华的几小时前，布林肯刚刚同中国国务委员兼外长秦刚通电话，就保持沟通渠道畅通以及双边和全球议题进行了讨论。来追踪川普刑事起诉案。周二，前总统川普在迈阿密联邦法庭审理的机密文件案当中提出无罪抗辩，除非出现意外情况，否则针对他的刑事案件将进入传统的审理进程，这一过程可能持续1年之久。川普被指控非法保留国防文件，并妨碍政府检索这些文件，这是联邦政府首次对前总统提起指控。到目前为止，唯一确定的进一步行动日期是6月27号的听证会。美东时间周二下午3点，前总统川普在迈阿密的联邦法庭出庭，面对与处理机密文件不当有关的37项控罪，川普表示不认罪。在短暂程序后，法官宣布川普可无条件保释，同案被告川普助手助理诺塔也获无条件保释。法官认为他们2人不构成潜逃风险。据 CNN 此前报道，川普保释的方式很可能是自担保，这种保释不需要川普缴纳任何费用。法庭选择相信被告将会按时出庭的承诺。据《纽约时报》报道，周二的庭审在大约持续了47分钟之后已经结束。据悉，川普将不必交出护照，他的个人旅行也无需被限制。周二，川普在佛州出庭之后，前往新州贝德明斯特高尔夫俱乐部，对其支持者发表了讲话，为自己辩护。来看现场画面。Today we witness the most evil and heinous abuse of power in the history of our country. Very sad thing to watch. A corrupt sitting president had his top political opponent arrested on fake and fabricated charges of which he and numerous other presidents would be guilty, right in the middle of a presidential election in which he is losing very badly. But they will fail and we will win bigger and better. 川普称那些箱子里存放的都是自己的文件，根据法律，他在卸任后有权保留。Charging a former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under the Espionage Act of 1917 wasn't meant for this. An act for a crime so heinous that only the death penalty would do, and threatening me with 400 years in prison for possessing my own presidential papers, which just about every other president has done, is one of the most outrageous and vicious legal theories ever put forward in an American court of law.
随着政府开始通过证据开示向辩方提供证据，双方将展开进展缓慢但节奏稳定的庭前会议，每隔几个月在法庭上举行。这些证据将帮助川普的律师决定他们打算提出什么样的动议来回应针对他的指控。另一方面，川普还必须最终确定其法律团队成员。目前，川普将严重依赖于他一起出庭的纽约律师布兰彻。布兰彻还在纽约封口费一案当中替他辩护。特别检察官史密斯团队的检察官很可能会寻求迅速推进此案，因为他们都非常清楚，在川普进行总统竞选之际，其律师肯定会试图拖延此案，也许会把它拖到2024年大选之后。预计在未来几个月里，川普将继续在各州举行集会，为竞选造势。尽管他的行动在一定程度上被佛州一案的法庭日期所限制。与作家卡罗尔在纽约对他提起的强奸和诽谤民事诉讼不同，川普在佛州联邦诉讼当中可能无法选择不亲自出庭。然而，如果川普赢得2024年总统大选，这一案件不太可能继续推进。这是因为司法部是行政部门的一部分，总统是最高联邦执法官员。司法部有一项已有数十年历史的政策，也就是不得起诉现任总统。国际知名品牌野花牌绿蜂胶，专利萃取液体蜂胶，纯天然，高浓度，无酒精，无杂质，国际权威认证，全美销量第一。718-461-2988，718-461-2988。威达灵芝黄纯虫草，增强免疫功能，促进人体代谢，全美各大参荣行热卖中，1888-702-0688。来关注涉安金相关消息。通胀开始缓解之际，2024年涉安金受益人的福利增幅可能将从2023年破纪录的8.7%大幅降至2.7%。这意味着明年涉安金受益人仅比今年平均每月多领数十元。这是因为政府最新数据显示，截止到5月份，通胀率已经降至2年来的最低水平。无党派老年人组织老年人联盟的数据显示，以最新的消费者价格指数 CPI 为基础，到2024年，涉安金的生活成本调整后增幅将降至2.7%。2023年涉安金的这一调涨比率为8.7%，刷新了40年的纪录。上一次更高的生活成本调整是在1981年，当时的增幅为11.2%。社会保障局于去年10月宣布了8.7%的调整，并从今年1月开始实施，超过6500万涉安金受益人从中获利，每月涉安金平均增加了超过140元。但目前随着通胀逐渐被抑制住，涉安金的涨幅也随之下降。劳工部周二的数据显示，截止到5月份 ，CPI 较去年同期的上涨幅度降为4%。老年人联盟的社会保障和 Medicare 政策分析师约翰逊说，在过去10年里，涉安金的平均生活成本调整比率为2.6%。约翰逊说，尽管通胀正在降温，价格上涨速度也在放缓，但价格仍居于高位。他特别指出，保险和健保等一些类别的费用很少会下降。他说，对于靠固定收入生活的退休人员和残疾人士来说，这部分开销的问题仍然很大。退休美国人联盟执行董事菲斯塔表示，今年平均每月140元的涉安金增长，对退休人士应对通胀起到了缓解效应。此外，根据通胀削减法 ，Medicare 受益人每月的胰岛素费用上限定为35元，也对退休人员有所帮助。来关注食品安全方面的消息，由于可能受到甲肝病毒污染，多种冷冻水果，特别是草莓，正在被召回。食品和药物管理局 FDA 表示，俄勒冈州 William Valley 水果公司自愿召回部分冷冻草莓和一种含有草莓的混合冷冻水果。受影响的草莓生长在墨西哥，可能携带甲肝病毒。疾控中心 CDC 称，甲肝是一种由甲型肝炎病毒引起的传染性肝病，可以通过与感染者密切接触或食用被感染的食物或者是饮料传播。FDA 称，召回的草莓在多州沃尔玛、Costco 和 H-E-B 有售。要确定您是否购买了召回产品，可以查看 FDA 网站上列出的批号和最佳使用日期。FDA 敦促消费者检查他们的冰箱是否有被召回的产品，要么退货，要么将其丢弃。不同批号或不同购买日期的产品不在此类的召回之列。
虽然此次召回不涉及任何已知病例，但根据 CDC 的数据，美国近年来已经爆发了几次甲肝疫情，其中一次与草莓有关的食源性肝炎疫情，在2022年3月到5月期间，导致4个州13人住院。截止到今年6月 ，CDC 仍在继续监测宾州、马里兰州、印第安纳州和密苏里州的潜在疫情。上周末在白宫举行的骄傲月庆祝活动上，几位跨性别来宾脱去上衣露出胸部，白宫批评称这种行为完全不可接受。这一事件遭到了包括 CJ 皮尔森在内的保守派评论人士的强烈反对，他们在网上表示，在正式场合袒胸露乳不恰当，给美国带来了耻辱。周二，白宫新闻发言人皮埃尔回应此事时告诉记者说，这种行为完全不可接受。白宫表示，在活动当中暴露胸部的人士将不会被邀请参加未来的活动。上周六，拜登夫妇邀请了来自全国各地的数百个 LGBTQ 家庭，他们表示这是白宫有史以来规模最大的骄傲月庆祝活动。在骄傲月活动上，拜登公开反对全国各州议会正在引入和通过的反 LGBTQ 立法。然而，该活动却因跨性别模特和活动人士蒙托亚在 TikTok 上发布了一段短视频，引起了争议。视频当中可以看到蒙托亚与总统拜登和第一夫人吉尔互相问候，自拍留念。然而，接下来话锋一转，蒙托亚和其他一些人在白宫南门廊前袒露胸部摆姿势，他的手挡在胸前。周一，蒙托亚在另一条 TikTok 短视频当中回应了对他袒胸露乳的批评，他表示：“我的跨性别男性朋友们在展示他们的手术伤疤，开心地活在当下。我想加入他们，因为这完全符合华盛顿特区的法律，所以我决定加入他们，还把我的乳头遮住了，以防万一。”来关注一则警讯。周一，华盛顿州塔科马发生一起劫车案件，导致被劫车辆和一辆警车被毁起火，浓烟滚滚。来看报道。When they turned around and had him in custody, the grass had caught on fire from the heat underneath the vehicles. 报道称，当地时间上午11点半，警方接到一名女子报案，称自己遭到一名男子持枪劫车。警方根据车中的 AirTag 信息，很快就找到了车辆所在位置。但2名巡逻警员发现车子后，嫌犯竟驾车一路逃亡，引发警方追击。最终，这辆车在只剩3个轮子的情况下，撞毁在塔科马南部的一个高速路出口，引发大火，烧毁了后面的警车。整个场景让不少目击者都倒吸一口凉气。Oh, we've got 2 sheriff's cars. Oh no, are they out? Yeah, they're out chasing people. But are the sheriffs out of their own vehicles? Oh yeah, here they're running back. 唯一幸运的是，警员在附近几间商家的帮助下，顺利救出了被劫持的女子，并逮捕2名嫌犯。She was trapped in there, pinned. The door wouldn't open, so we had to yank her out of the car and thankfully, save her life. That's on fire. So we stepped outside and they were, there was police doing police stuff, everywhere. And then this guy comes running up and you guys have fire extinguishers. It's all you're thinking about is life, human life. We just wanted to make sure everybody was safe. That's all we cared about. 以上就是今天中文热点的全部新闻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点赞关注，你也可以点击屏幕下的小铃铛，更及时的获得新闻推送。那我们在下期节目再不见不散喽！威州参农总会官方认证，裕威参行威州参黄，有效成分比药典高双倍，零农残原桶泡参开仓价每磅$50，独家中美陆路通，美国下单，中美3天收货。资深地产专家陈静经销上万套曼哈顿豪宅，纽约安家请电陈静917-699-9629。意外伤害，我们来帮你。保罗·爱丽丝律师楼718-785-8080 718-785帮你。